现在没有吐了。昨天晚上打了一个吊水，然后今天早上去吃也没有吐了，也没反胃了。看了，看完以后喝你输液配着药，啊，相符点儿，配着药它相符。不是，这是昨天输了一宿液，回去之后感觉怎么样？头不晕了吧？睡了个好觉。啊，你早上几点起来的？早上6、7点钟起来，准备再去检查的。4点起。走到4点就起来了。4点醒了。啊。醒了，我一看天还早，我又眯了一会儿。你昨天打完点滴回去就睡了？没有，回去喝点粥。几点？11点、12点睡的？12点钟睡的。那没睡几个小时，你4点钟就醒了？ 4点钟就醒了。可能是恶性。你那边几号到期？14号我都不去交了呗，不交下个月的房租了。萍萍姐那边交了几个月？他交的是3个月。1个月。啊。我到。可以续。1个月交了。可以续。交了900，交了500块钱的。这1个月又交了400块钱的押金。我这一关闯过来了，回去又。他回头14号以后就搬你那去住了。哎，昨晚我就在他那儿住的，我睡床，他睡地板。我问姐，昨天晚上他是不是在你那住的？确定吗？他睡哪里了？他睡床。我睡床。你呢？不是他那个床，我一翻身就嘎嘎响了，你那个床。你睡地上。床都嘎嘎响，我在我家也发现。啊？你睡地上了？不可能，你好意思让萍萍姐睡地上？今天晚上我给弄几个纸皮给他垫下边，他席子下边再垫2块纸皮。我睡着直接睡肩膀有点凉，我那个毛毯大，我那个是为了方便照顾他是吧？对，天天睡地上。我就像不是晚上我给他。怪不得他早上4点多醒的，你都知道。睡得着，昨晚一觉睡，倒一下就睡着了。但是他睡觉之前吃药了吧？他睡觉的吃了，我带着药带着我问你，他睡觉打不打呼噜？打。我还没睡着，他就睡着了，天天是打呼噜。他跟大郎是因为他俩都打呼噜，因为我们3个我们之前不太是啊，他没有大郎打的响。打他了，顶天打的特厉害哦。他没那么厉害。我没有说梦话吧，没有说爱你吧。我说梦话的叫你快点走，你快点走。你说梦话也没有说萍萍姐的名字。我说梦话，我说你姐你走，我求求你，你快走。你不走，另外一个姐姐不来。他有没有喊宝宝的名字？喊了。昨晚我说梦话喊宝宝了，我喊我何仙姑也不会喊宝宝啊。应该喊何仙姑了。他打呼噜影响你休息吗，姐？我在天门山。不影响。就觉得来了个伴儿。我在天门山，我特意穿了外套。啊，觉得来个伴儿睡得更踏实了。更踏实，一会儿我也睡着。他屋里边突然多个人，你习惯吗？我感觉要是我的话，屋里突然多个人，我不习惯。一个床上我不习惯，这么多年了，我一个人床睡觉。我在地下，他在。一个屋里没关系是吧？没给人一种来了个人作伴的。哎呦我秋风啊！踏实。秋风姐姐。那过2天天冷了，你不能老睡地上啊。女保安姐姐，欢迎你。你不能老睡地上啊。那个啥。嗯。过2天我就回了。他不让你走。不，他让我走，赶快走。我说你啥时候走？说我给你买票，你快点走。你看。他让我赶快走。老秀来了，我把他走能走，老秀就来了。他不说他再来了，老秀才没来的。他这是管理好的，让你走，然后下一个要来。你们老口头禅是有请下一位追梦人，这些个姐走了，下一个追梦人就来了呀。直播间里都说3哥今天精神好多了，贫了，他这个嘴又开始贫了。叫哥吧，对吧？比昨天情绪好多了。秋风又去了趟泰国，变哥了，不是秋风老太太了，俺大姐就天天秋风老太太。啊，感谢环球。胃难受吗？没有盖的。啊。本来你们2个准备在哪睡啊？准备在食堂，一人睡一个沙发。我感觉食堂都比那个床舒服，那个床太硬，他可能不知道睡习惯不睡不习惯。这也不硬。小意思，别提。我是最近我那个屋的房间的床是软的，我睡软的睡习惯了那个床。实际睡硬板。硬板床好，对身体好。硬板床身体不变形。对，身体不变形。欢迎战神哥，我有个秋风姐姐。中午吃饭吃的挺香的。爱我了。酱牛肉。4哥这么久，都谁在那吃的？不是我买的牛肉，他。都谁在那吃那种？就我俩。就你俩，他们都没去。没。啊。是吧？我中午做饭都没去，我是起不来。我们吃饭都早，我们10点半我就煮。一份牛肉一熟就开始吃饭。
他们通常11、12点他们才会。我是2点半才起来。我吃好了，小强来了，那个小伟仔也来了。啊，你吃好他们来的是吧？对，有寒气，必须下边垫个纸皮。他不知道。又巩固一下。其实不是打这个点滴最少要打3天。上次打2天，我说再打1天。真的，这打3天，3天一个疗程，真的。你3天不行就打5天，知道吗？要么3天，真的3天不行就打5天。打2天，他昨天打1天好，今天又不来了又。你不要在乎。我老缠着他似的，你看。对，不要让他在乎那1天，多打1天，巩固一下，就是好了打1天也行。宝宝通过你的视频说，他跟你讲什么，这次来横店就搞了几十万来横店的，宝宝今天早上还给我发语音呢，发。你说的这话，这话谁说的？告诉你我带几十万来的。你说的不是。看视频嘛，看视频里面谁说的嘛？看你的视频，来质问我。视频我带几十万来横店的。视频里边谁说的？是我说的，没错。啊。身上带了几十万。那不就是你说的吗？是我说的，但是也确实是宝宝说，只是宝宝他那天喝了2瓶红星25小瓶，喝了2瓶，他自己不记得了，是宝宝亲口告诉我的，他说这次来横店带了几十个大。所以说我们相信你嘛。对，所以你不要啥，你看我柿子软柿子好捏，啥都来我这儿捏一把。听到没有？我承认是我说的。但是宝贝儿，这是他跟我说他不记得了，他喝多了。对。他喝多了，我给他扶着缠到他宾馆去的。那说他没实力呗？他没有米吧？还是？不要老怪平静大姐。他拜见一下，见见他儿子儿媳妇儿。见见他儿子儿媳妇儿，见见我啦，我孙儿。你看，他现在打1天多少米啊？1天和1天不一样，那天就是198嘛，200。1天？哦，1天。就3瓶。今天是135，昨天多少钱？昨天我自己付的也是100，我135。给他200，找了我对130多。135。还有柳叶姐姐。哇，那不便宜啊。还有杨哥。正常在老家就50左右。我答应明年端午左右前后啊，我去你们内蒙一趟，去登门道谢我家平静姐啊。别去我家，去我家我查不门。听到没有？你进不去。你进不去。我去肯定提前给你打招呼啊！你是说是进你们家门还行？你说进你们家，我到外边也租个小旅馆啊，咱们私下见个面也行。在旅馆咱俩啊拥抱一下。到现在我来这儿你都没拥抱过他。对呀，他来横店1个多礼拜了吧？你都没有拥抱过姐说了。我闻过他的额头啊。没有。躺在我食堂沙发上，我有没有闻过你的额头？没有，就是。他我这儿给拽紧了。看到没有？没有。啊。你躺着睡在了沙发上。一点也不，就跟你那个纸条一样，一点也不记得。一点也不租房你不租，非要在那食堂里睡。哦，我给你租好了，你不去睡。啊，我闻过你的额头啊！别说我你跟你不亲，我闻过你啊。没有。姐说了没有？就胳膊上留下2个，那反面还有一个。你看那块。这儿这么大了半天。对。没看见了，好家伙，真是人。他没有闻你额头，就给你留了2个印记。哎呀，这儿还有个这么大的半天。看到没有？让网友看看啊！我知道。怎么动不动身上就紫一块？谁知道？你看咱家这么大。紫了一大块。看到没有？我跟上山。上山。你那个可能皮肤跟正常人的不太一样。从年轻的时候就是一碰就轻。一碰就轻，我们正常。伤口手受伤了，流血快得很。我估计是。真的，正常我们捏一下干嘛的都没有那个痕迹。都有，我认识接触过的人都有吗？我们那儿没有，你那一块太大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怎么你了呢？对，我就以为是就这一块，半天这儿还有一块了。我说我咋这个胳膊啊？我以为。你现在摸着还疼不疼？来。疼。墨镜飘起来，我现在就闻我们的萍姐。现在我精神好了，来，墨镜飘起来。我就已经当着你们的面，我闻我们萍姐。当着面不让闻。有没有大墨镜？现在不疼，现在不疼了吧？现在不疼了吧？当时摸还有点疼。欢迎菲菲姐。他当时可能拽的时候力度比较大。力度比较大。当时拽的我不知道有轻。那是。别看他个小，手挺重的。你看他胳膊多粗，他那个。你别说个子矮，我骨头很粗的。对，你看他脸小，上身瘦，你看他的脚丫子和手，你看对他腱子肉大。腱肉还是腱子肉？腱子肉。啊，没。
反正嘴巴了，你看他手和脚有多大？对。还有嘴巴啊！现在我有活力了，能跟你们走。行了哈，那个三哥今天已经有活力了哈，也打点滴，你看状态也好了。梁哥，你这个大问题是想让我问一下林姐吗？啊？姐问你下午让你去外面吃啊，你俩。别老吃那个，我不爱吃老重复的一种饭，哎呀，上顿吃下顿吃。人家都说了，别让我去外边吃。行了，给我点个关注哈，这个视频拍到这里。横店小雨哥。